好，boss 这次做啥呢？没做啥，做效果和是不是能达到要求？那重点当然就是说咯，风直播的年代呢，你如果呢没搞出个特色，基本上呢也没法在这个市场上立足。也就是说呢，方方面面呢都在这个科技的席卷下，这个浪潮呢都要去面对，都必须去面对。一大堆的无线传输装置哈，在身上，那打算怎么运用呢？打算就是说，先连好线哈，先连好线。好，现在流行韩式的拍法哈，把头壳削切掉啊，可以，头壳削切掉。好，刚刚忘了把这个蓝牙给打开，啊 ，Gimbal 的蓝牙给打开。那晚一点再帮大家做所谓的遥控测试 Remote Control。现在的地点呢是在6张犁会计师这边，那环境呢非常的嘈杂，吵到不可开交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准备下水吗？不是，现在帮一个朋友弄采访的装备。大家都知道哈，那个 GoPro 哈的收音呢，事实上在这样的环境下收音挺糟的，啊，不管你怎么设，它总是会有限制。那我这边呢，帮大家踹的这个直播呢是 GoPro 5，好，搭配了 Teradek 的直播盒来进行移动直播测试。那它还有这个 M5麦克风来进行收音。那除此之外呢，我们又用了这个东西进行监看，好，用这个监看。啊，用这进行监看，那完成一个收音的作业，啊，完成一个收音的作业。那你在问监听吗？当然可以监听的，没有问题的，可以监听的，哈，可以监听的。那至于监听到什么程度呢？那假监听，啊，不是听真的，也就是说可以做一次监听，啊，可以做到一次监听，啊，因为这里声音我记得以前有过来，我记得以前好像这里手机这里可以监听一次，好，那现在只能做到一次监听，不能做到 final 监听，哈，这是现在目前的困扰。好，那刚刚的声音也跟大家初步测试到一个阶段，那我们呢打算就是花个这个10分钟的时间哈，帮大家测测讯号，测测它的稳定度。那近来哈台湾的困境哈，希望大家的支持。那我这里呢，基本上每天都有大陆的客人要寄东西。很抱歉哈，咱两国关系不佳，东西一律不往中国送，哦，还请多多包涵。那如果说你没有办法接受的话呢，我倒是给你一个变通的方法，啊，我们台湾缺观光客，你可以来台湾玩。你来台湾玩呢，见面3分情，我东西会卖你的，好不好？啊，一些不友善的国家跟我们很不友善的国家呢，基本上我们连问题回答都不回答，啊，连问题回答都不回答，啊。我们就是一个原则啦，啊，除非山穷水尽，但东西绝对不往中国发。倒是有一些中国客人他们会坐飞机来买，啊，我的目的也很简单，台湾这边呢需要一些国外的观光客来支持，因此呢，我们能够不外发我们就不外发，希望你能来我们的宝岛台湾。那我们也曾经尝试过类似这样的事情。那也很成功的，包括了法国啦、巴西啦、美国、加拿大、苏格兰、马来西亚、香港、澳门，多不胜数。很多国家的朋友都有来我们会计师这边支持啊，感谢你们的支持，让我们能够顺利茁壮、顺利长大。那重点呢，这直播呢还带给我们一个方面的一个讯息，就是将来呢，有直播你走遍天下，没直播你寸步难行。我指的是行销，因为每一家公司你有产品就必须要做介绍。
那你做了介绍，你就必须怎么做？你就必须做介绍，你介绍就才会生意才会活络，好不好？这是一个很现实层面的考量了哈。好，那一直播一直播，播到最后一个原则哈，收音要处理好，再来呢，影像的亮度要处理好，不然呢格式会不够，直播效果会变差。好，那帮大家凑个声音5分钟，好，5分钟。帮朋友测试一个采访系统 ，GoPro 5。那这边推荐的是这一台 GoPro 5的直播很花钱，但是你如果用 Boss 讲的这一台和这一台 Verb，Boss 推荐这个可以直播，他只要在他的那个软体按直播就出去了。Verb 1万多块钱，会计师好有优惠，他可以直接直播。另外一个目前最好的方案，好 Mivo。这2种直播都很厉害。那 Mivo 直播当然不用说了，每天都有蛮多人的支持哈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。那这个呢，从现在开始将跟 Mivo